关江地区第一座自行规划的观光吊桥——琉璃光之桥，除了完全透明的桥面是上阶段特色以外，周边步道甲风景也相当迷人。不过，全台上界受欢迎的美丽吊桥，唔那是这座吊桥。地点名网站网络温度计，伊就根据网友热烈讨论的程度，来选出台湾前十大热门的吊桥景点。其中南投县就有四座吊桥成功入选。现在透过镜头，带你来看卖。我觉得好恐怖。站伫完全透明的桥面，就亲像站伫半空中同款。这就是不少游客爱来体验。找找刺激的琉璃光之桥。根据网友讨论的代志，做出统计数字的知名网站网络温度计，最近就选出台湾十大热门的吊桥景点，其中南投县就四座吊桥顺利入选。除了头前介绍的琉璃光之桥，阁有第三的天水吊桥、信义的东埔吊桥，以及仁爱的乌万代吊桥。那么全国啊，经评比十大吊桥里面啊，南投县就占了四个吊桥哈，所以县政府所兴建的哦，也有三座哈，另外一座啊是那个南投林管处的哈。那么我相信啊，这个吊桥都是啊，都非常能够啊吸引观光客。位于仁爱乡的乌万代吊桥，每到秋天的季节，就吸引不少游客前来欣赏枫叶树。另外，信义乡的东埔吊桥，过去是台湾上长上悬的吊桥，除了会当看到玉山的美丽，周边清幽的环境，嘛是伊的上大特色。再说一遍，另外，第三的天水吊桥是全台第一座楼梯吊桥，不过伊的悬架落差大，加伫百外公尺长的吊桥顶头，嘛好袂少人惊到唔敢行。但是周边的迷人风景，嘛好行过的民众拢相当难忘。他到我们南投县来哈，来走我们南投县被评比的四座哈吊桥哈，都非常让大家可以去休闲的一个好地方。那么除了这个四个地方之外呢，南投的灯会今年就在集集哈，还有我们县政府也释出了将近千万两的经费哈，来布置整个灯会的会场哈，也是蛮有看头的哈，也欢迎各位啊在春节期间都来观赏。放假无想要去人客人的热门景点，不妨来一撮南投的热门吊桥，嘛是袂歹的选择。南投县长林明进嘛欢迎大家，再去到南投赏花行吊桥，暗时就来一集看花灯。记者王祖如采访报道。